你身旁有失智症的患者吗？你知道每4位失智症患者可能只有1位有被诊断出来吗？失智症的黑数到底有多少？后续的医疗又遇到什么问题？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聊聊失智症的困境吧。Hello， 大家好，我是志奇。根据台湾失智症协会提供的数据，台湾约每74人当中就有1人是失智症患者，而失智症人口的比例呢，每年都在增加，未来甚至会越来越高，势必会变成我们难以回避的挑战。但现在的我们对于失智症的准备似乎不太足够，不只是社区内还有很多的患者没有被发现，就算被发现被诊断出来了，后续也不一定能够得到需要的协助。2年前我们写了一集介绍失智症，当时呢从照顾者的角度讨论家人们要如何陪伴患者度过失智症的历程，而这集呢，我们会更深入的来看看台湾的失智症患者现在在医疗跟政策上面究竟遇到了哪些问题。首先，我们还是要先来简单介绍一下什么是失智症。失智症以前叫做老年痴呆症，后来呢，为了避免大家因为疾病名称而不敢就医，因此渐渐的改叫做失智症。失智症最常出现的症状就是记忆力退化。虽然说记忆力变差本来就是每个人年纪变大的时候都会出现的状况，但是失智症跟正常老化最大的差别在于，如果忘记一件事情，正常老化的人通常可以透过提醒而再度想起，但失智症患者的记忆却会完全的消失，即使经过提醒也还是不记得。而其他失智症的症状呢，还有表达困难、判断力下降、时空错乱、性格转变，甚至是出现幻觉等等。但究竟会有什么症状，主要还是要看罹患了哪一种失智症。失智症可以再分为阿兹海默症、路易氏体失智症、额颞叶失智症、血管型失智症等等。其中阿兹海默症大概占了患者总体的60%到80%，是最常见的失智症。那这里我们先不讲那么细哦，关于失智症的病因啊、分类以及阿兹海默症解说等等呢，都可以再回去看我们上一集的内容。回到这集哦，跟大家想象的不一样是，得到失智症不止脑袋会变得不太清楚，也有可能会出现生命危险。随着失智的情况越来越严重哦，患者的身体机能也会渐渐的丧失，到后来可能连走路啊、饮食、大小便都无法自行完成，最后死于并发症。根据世界卫生组织的资料，阿兹海默症与其他的失智症是全球的第7大死因，而在台湾2020年的统计当中，失智症的死亡人数为3180人，高居国人死因的第12名，而且名次还在持续的上升当中。根据台湾失智症协会的统计，截至2021年12月底为止，台湾的失智人口推估有31万人，大约占了全国总人口的 1.34%。也就是说呢，台湾每74个人之中就有1人是失智症患者。若以高龄族群来看65岁以上的长辈，大约每13人当中会出现1位失智症患者，而80岁以上的比例更高，大约每5人就1位罹患失智症。但是失智并不是老年人的专利，大约有 5% 的患者呢是65岁之前发病的早发性失智症，而这样年轻的失智症患者呢，全台湾大约也有1万多人。不过目前失智症的统计数据恐怕存在许多黑数还没有被算进去。依据国际失智症协会的估计哦，全球有 75% 的失智症患者还没有获得诊断。虽然在台湾政府表示失智症诊断率良好，但还是有许多的医师指出，很多失智症患者潜藏在台湾的社区内没有被发现。那究竟为什么失智症的诊断会这么困难呢？目前在台湾失智症的诊断会经过一套完整的检测程序哦，大致上面呢有3个项目。第一个是抽血检查，由于严重的贫血啊或是肝肾病变、甲状腺低下也会引起类似失智症的表现，因此抽血的目的就是排除各种可能性，抓出更精准的病因。而第二个是认知功能检查，医院会透过极早期失智症筛检量表、临床失智症评估量表等等的测验，确认病人呢认知功能的受损状况。第三个是脑部影像检查，透过 MRI 磁振造影、CT 断层扫描来寻找脑部的构造性病变。而在经过以上这一系列的检查之后呢，才能确定病人是不是患有失智症。但是医疗量能不足的问题，却让诊断偶尔会发生塞车的状况。举例来说，负责失智评估的心理师就面临人数不够的状况，而有的医院呢，患者需要排队3到6个月才能够接受评估。有的患者不愿意等待哦，看到一半就不回诊了，也让他们成为了统计上面的黑数。而另外一方面，很多
多患者或家属对于失智症不够了解，缺乏了病识感，以为自己只是记忆力变差，不知道自己其实生病了，直到了失去空间概念，甚至是迷路了才赶紧就医。又或者患者其实有意识到自己生病了，却因为失智症长期以来的负面印象，让他们害怕被说闲话、被贴标签而不愿意就医。以上的状况呢，都让诊断变得很困难。不过对于患者跟家属来说，就算是跑完了检测流程，确诊了失智症，后续还是有很多的挑战需要面对。许多的失智症患者家属表示，除了诊断当下提供的资讯之外，他们没有得到诊断后的协助，也不知道后续有什么资源可以运用。尤其目前失智症还没有可以治疗的药物，顶多只能够暂时的延缓病况，让症状不要快速恶化而已，让许多的家属觉得无能为力。而有的时候，当他们想要寻求长照机构的帮忙时，却被踢皮球，部分机构不愿意收还能够行动的失智患者，让他们求助无门只能够把患者接回家照顾。而到了最后，担任照护者的家人呢，往往觉得非常疲惫，甚至连照护者自己也出现了忧郁焦虑的身心状况，成为了家中的第二个病人。另外一方面，社区内出现失智症患者对整个社会也是沉重的负担。根据 WHO 去年发布的研究，随着症状越来越严重，每一位失智症患者每年需要的社会成本也越来越高。轻度失智症大约是$16,000，中度失智症约$27,000，严重失智症则需要$36,000左右。虽然在不同的地区这个金额都会不太一样，但大致上面可以看出，社会都必须为失智症投入不小的资源。而随着未来失智症的人数攀升，这样的负担只会多不会少。那面对这样子的困境，我们到底该怎么办呢？目前全球许多国家也都因为高龄化，必须要面对失智症人口大幅增加的问题。有专家就比喻接下来几年呢，失智症就会像海啸一样席卷全球，冲击各国的社会。因此，国际失智症协会跳出来呼吁，希望大家从体制下手，一起做出改革行动，包含了第一，应对失智症的计划应该列为国家优先的重点政策；第二，改善失智症污名化的印象，拿掉长久以来的负面标签；第三，扩大并改善失智症教育，对象包含了医护人员与一般民众。直到现在还有60%的专业人员误以为失智症只是正常老化的其中一个现象，错失了诊断时机。而对于一般民众来说，由于失智症目前还没有办法根治，最好的方法就是早期筛检、早期预防。政府呢要多多的呼吁民众及早接受治疗，才能够让患者的认知能力、生活能力有被改善跟延缓的机会。其他的行动呢，还有以人为中心，提供便利的照护服务等等。像是在韩国，他们就建置了地方失智症中心，在社区内提供各种服务，包含了失智症的预防诊断等等，为每个失智症的患者提供长期照护。我们在查资料的时候发现，面对失智症海啸，有的国家已经提前做了很多的尝试，像是在荷兰就有全球第一座失智村，里面居民呢都是重度失智症的患者，而在这个村庄内呢，有自己的餐厅、美容院、健身房、俱乐部等等的设施，而社工们则是会在村庄内担任收银员、美容师等等的角色，从旁提供完整的照护。这些规划都是希望让失智症的长辈们除了维持自理能力外，也可以尽情的享受生活。虽然说我们现阶段不一定有资源可以做到这种程度，而荷兰的这个模式也不一定真的适用于台湾，但在失智症这个议题上面，台湾还是有很多地方可以做得更好。在政府方面，或许可以赶紧准备更多的资源，增加失智症医疗长照量能，像是提高专科门诊、专科医师，扩大推动失智症共同照护中心与在地失智症协会合作等等。而在民众的方面，我们则是希望大家可以一起推广失智症的正确知识，减少污名化的标签，让更多潜在的患者有被提前治疗的机会。对台湾社会来说，失智症是个非常严重却也很难逃避的挑战，但现在似乎还没有获得各界足够的关注。那也希望更多人一起来讨论这个议题准备好迎接跟失智症共存的未来。好的，那这集就先到这边面对失智症海啸来袭，你觉得台湾应该要先做些什么呢？加强失智症相关的教育感觉还是有很多人不了解失智症是什么。B 提升医疗照护量能，目前的相关资源还是太少了。C 投入相关的研究，希望能够找到更多治疗失智症的方法。第其他留言告诉我们吧。最后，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欢迎分享出去，让更多人知道失智症遇到了什么问题。此外呢，也可以点这个地方看失智症是什么，以及高龄社会的长照问题。那么今天的智力七七就到这边告一段落，我们就明晚再见喽。